Good evening. City University scholar Lee Xiaomin returned to work today after being allowed back into Hong Kong last night. Lee maintains he went through normal procedures at the airport and was not asked by the immigration authorities to make any promises. The academic, who was convicted by a Beijing court of spying for Taiwan and expelled from the mainland, says he's innocent. And he believes the Hong Kong SAR's decision to allow his return proves the one country, two systems principle works. Rahina De Luna has more. After eluding the media for most of the day, Lee Xiaomin finally emerged from his staff quarters to answer a few questions. I will just pick up where I left and continue to do my research and teaching right now at CTU, and continue to do what I do the best, studying business and studying China's reform and openness. Lee maintains there is no question of having to get his job back because he never left in the first place. The City University associate professor returned to Hong Kong last night after nearly a week in the U.S. following his expulsion from the mainland. Lee said he went through normal procedures at the airport and that immigration authorities didn't extract any promises from him. That's despite reports that Lee was questioned by immigration authorities for 5 hours and was told that his stay was conditional on him not breaching his visa requirements. Lee said the government's decision to allow him back proved that the one country, two systems principle works. Nevertheless, he believes he broke no laws on the mainland. Well, I don't agree with their penalty, but of course the court made their own sentence. I have my own view and my own defense. I'm innocent. The 45-year-old academic said his five-month ordeal taught him that freedom was precious. He said he would like to return to the mainland someday. Chief Executive Tung Chi Hwa said the return of Lee Xiaomin to Hong Kong is again proof the one country, two systems principle works.我被关起来的时候根本不知道外界发生了什么，但是当时在国际上，很多人都在营救我。我之所以能够逃过漫长的刑期，并不是因为国际社会对中共施加的压力要求释放我。那么多的人，家人、朋友、陌生人、组织、政府和这个政治领袖都在帮助我。 在美国政界关系广泛的廖大文女士不遗余力地为我奔走和呼吁。廖大文女士原来是香港大学的一名教授，我从1989年就认识大文，那时候她在天安门大屠杀发生之后辞去了学术职位，来到华盛顿特区，并成为与中国有关问题上非常有影响力的人。我太太当时和我一样也在 香港城市大学教书，他立刻请假，带着女儿常住在华盛顿，和大文一起为这个救我策划和组织了很多的这个活动。全世界的媒体对我的失望起了巨大作用。最值得一提的是《华尔街日报》，我被抓的12年前，1989年，正在这个天安门广场民主运动如火如荼的时候， 我在《华尔街日报》发表了一篇中国应该向台湾学习市场经济和政治民主化的短评。不久呢，我就接到一个电话，是这个《华尔街日报》的评论版的总编辑 Robert Bartley， 就是这个白德里先生打来的。他请我参加一个座谈会，讨论中国的局势。6月4日，解放军的坦克开进天安门广场，酿成举世震惊的6次大屠杀。 我父亲李洪林是改革派理论家，支持民主运动，因此6次以后呢，就被中共秘密逮捕。这个父亲突然被逮捕，家人非常担忧。在一个法律不公正的集权社会，那家人只能这个默默地为父亲祈祷，一点办法没有。所以全家只有我一个人在美国呀，所以我当时想，必须把父亲被这个非法逮捕的事情公布出来呢，这样呢， 中共在舆论这个压力下可能会对父亲这个好一点，不要折磨我父亲嘛。所以我第一个就想到了这个白德里总编，就赶紧告诉他这个事儿。那白德里立刻让这个《华尔街日报》资深编辑 Claudia Rosette， 孟赛特女士呢，就我父亲被捕这个事情采访我。
很快，《华尔街日报》就刊登了六四事件中被捕的几位著名的知识分子的特写，题为“消失在中国的古拉格”。父亲的头像呢，被《华尔街日报》用其特有的那个风格画出，登在这个显著的位置。一块登出的还有刘晓波、包同和戴晴女士等。《华尔街日报》影响巨大。十个月后，在国际压力下，中共释放了我父亲。那么，当年用文章营救我父亲的《华尔街日报》的孟赛特女士，2001年我被抓后，又在《华尔街日报》上，这个《华尔街日报》上大声为我疾呼。其中她的一篇文章为《第25个人质》，我的头像也被《华尔街日报》用其特有的风格刊登出来。因为当时呢，中国的战斗机它这个挑衅美国的侦察机飞得非常近，结果就撞上了。所以中国的战斗机坠海，美国的那个侦察机被迫降在中国海南岛，中国扣留了24名机组人员，所以呢，他就呼吁世界不要忘了我这第25个人质。这下子，我们父子的头像都被登在《华尔街日报》上，同时《华尔街日报》还把我12年前写的《台湾是对了》的这篇文章又刊登了一遍，以表示对我的支持。我大概是唯一的一个作者，同一篇文章被《华尔街日报》发表两次。这个谚语说啊，笔的威力大于剑。这个白德里总编孟赛特女士和他们的《华尔街日报》同人的笔，比中共的坦克更有威力。这支笔救了我们家两代人。我的母校普林斯顿大学对我也是鼎力相助，校长给中共总书记写信，要求释放我。当时这个孟赛特女士打电话给我原来在普林斯顿的老师林卫 Arthur Waldron 教授，说他们把少民抓起来了。这个林卫教授说，那咱们要把地狱掀翻，英文就是 Let's raise hell。 确实他们把地狱给掀翻了。我太太去香港前呢，在新泽西的州立大学 Rutgers 罗格斯大学工作哈，那个校长也写信要求中共放我。我原来在美国电话电报公司，就是 AT&T 前老板，也是我的这个朋友，这个 Sal Cordo 科多先生，他正好辞了工作，那时候啊，他就干脆全职来营救我。他到许多地方联系人们签名募款，还在报纸上写这评论文章，呼吁释放我。我在这个 AT&T 的另一个老板华生先生，这个 Jim Watson， 他这个为了找 AT&T 的总裁来帮助我，他见不着总裁不见的这事儿，他就堵在那电梯口，堵了好几天，堵着总裁，然后诉说我的案子。那我当年在普林斯顿的这个同学和好友杨小凯，对我被中共非法扣留非常关心，他不仅写文章为我呼吁，而且打电话告诉我家人说，那里边吃不饱的呀，那营养不足啊，要把这个猪油挤在这个牙膏桶里，把肉松缝在棉被里给我送去。当然这都是不可能的事了。那个我出来后，小凯马上打电话给我讲了这个猴子和牛的故事。他说这个猴子比牛聪明，但是这个屠夫到笼子里挑猴子宰杀的时候，所有的猴子战战兢兢，一旦有一只猴子被选中，其他猴子就立刻把这被选中的这猴子推出笼子去啊！当然了，没减少一只猴子，那下一次这其他猴子被选中的机会就又大一分嘛。啊，而牛呢，这虽然没有猴子那么聪明，但是牛群里如果有一头牛受到狮子的攻击的时候，所有的牛就围成一团，用脚去同狮子斗，保护了这个牛，也保护了整个牛群，也保护了自己嘛。当时全世界2000多学者签名发表公开信，要求中共释放我啊！还有很多好朋友对我鼎力相助。借用一句丘吉尔在二战的时候感谢这个英勇的军队为人类做的贡献的时候，他说了这么一句名言啊 ：“Never in the field of human conflict was so much owed by so many to so few。”所以我就要说 Never in my life was so much owed to so many。 如果没有国际社会的援助，就没有我的今天啊。
搬到香港之前，我们家住在新泽西，女儿也出生在新泽西。我被抓的时候，女儿才9岁啊，所以他就给这个新泽西议员，Chris Smith， 克里斯·史密斯先生求助。他在信中说，他第一次听到这个 Chris Smith 议员的名字时，他以为听到了 Christmas 圣诞节，所以他写道：“我希望你是圣诞老人啊，把我爸爸带回家呀。”史密斯先生曾经帮助过无数来自中国的持不同政见受到迫害的人啊，他确实真是我们家的圣诞老人。然后他就将这封信直接提交给了这个布什总统。下面是这个美国新闻周刊的一篇文章的节选，题为这个怒吼的蜡笔，那么里边这个名字戴安娜就是女儿毛毛的英文名字，她是这么写的啊。当戴安娜李走进共和党议员克里斯·史密斯的办公室的时候，她所知道的是这个议员答应帮助寻找她父亲，就是一位在中国神秘被捕的教授和美国公民。9岁的戴安娜不知道这国会议员是做什么的，但他对总统的工作了解很多。前一天晚上，他给布什总统写了一封信。当他的母亲和史密斯坐在一起讨论这个案子的时候，戴安娜拿出了他的作品，用蜡笔画得很整齐，并把它递给了国会议员。那信里说：“我非常想念我爸爸。”这信里写道：“我可以想象，如果总统你被中国抓走，你的女儿们也会非常想你啊，他们的妈妈也会想。请帮助我救出我的爸爸。”那第二个礼拜一，这个在白宫的一次午餐会上，这个史密斯把这封信亲手交给了布什总统，布什总统给戴安娜回了信。史密斯先生接着又在众议院提出一项决议，一项议案，呼吁中国立即无条件释放我。参议员罗伯特克里切利在参议院同时也提出了类似的一条决议，就两个院都通过了决议。毛毛在接受这个美国电视台采访的时候，他被问到，如果江泽民不释放你父亲，你会怎么做？他连想都没想回答说，那我会打他的屁股。